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爸爸超人。我们今天吃的早餐是红叶汉堡哦。那我们来观察一下，红叶汉堡的话，冰淇淋公主会挑什么？她昨天没有录影片的，她昨天请假去立新服务，她没有入境，她昨天少了很多影片的产出。不知道，红玉早。早。你要吃汉堡吗？这个是汉堡，听说很好吃。红叶汉堡就是因为汉堡好吃才叫红叶汉堡。那我吃汉堡好了。对对对，不然的话就叫红叶吐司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饮料嘞？啊？什么东西？我就没有看过有一家店说它是什么吐司啊？对啊，就是因为它吐司一般般。那个可是吐司专卖店啊。啊？那个对，就是这样子。它名字叫吐司，应该就只有肉蛋吐司而已。哦，对对对，它就是它真的是很好吃啊。其他都叫什么汉堡？没错，我们今天吃红叶汉堡，红叶汉堡最有名的就是它汉堡，所以我建议你选汉堡。晚一点的话就没汉堡，只剩下吐司可以选了。还有什么？还有蛋饼啊。我今天不想吃汉堡。那你就吃吐司吧。好。OK， 饮料的话，红茶跟奶茶都可以选。那